韦德、詹姆斯他俩模仿诺维斯基咳嗽这个事儿呢，基本上就是于他俩的个人生涯来讲是一次极大的教训。他就了解了，面对这种有这个铁血意志，而且职业生涯历经苦难的一个天皇巨星，如果说你言语嘲讽刺激达到这种地步的话，已经触碰到对方的尊重底线了，那就容易激活他杀神模式。所以这个韦德、詹姆斯，你要说他俩是小人，这个差点，但对于他俩来讲是一次耻辱，是一次污点，职业生涯呀。正是因为他俩戏弄嘲讽了正值高潮阶段的诺维斯基，导致对方呢彻底化身成球场之上的收割机，比当年的迈克尔乔丹呢更加骁勇。关键时刻基本上从不掉链子，尤其比赛第4节，詹姆斯、韦德呢，他俩就不行。第4节表现没有诺维斯基那么横，最终就败了嘛。所以对他俩来讲是一次教训。詹姆斯呢，那一次教训，我感觉啊，要比这个07年输给马刺教训还更大、更突出一些。后来就基本没有了，就是场外放话嘲讽就基本没有了。韦德也是吸取教训了。